我是瓜皮儿，绿箭侠第3季前情提要。在奥利弗死而复生后，解决了星城的一大批麻烦。随着绿箭侠的高调回归，刺客联盟也出手了。妹妹西亚险些遇难，好在马尔科姆和洛伊及时赶到，这让奥利弗意识到大战一触即发。为了不让忍者大师利用自己的软肋，奥利弗和妹妹前往了炼狱岛，这一切开始的地方。西亚本就有马尔科姆的教导，再加上哥哥的磨练，女孩逐渐可以独当一面。野外生存方面，奥利弗是个专家。每当回到这儿，奥利弗都会想起那5年的经历，那些经历无时无刻不提醒着自己，为何要成为绿箭侠。午夜入睡，奥利弗不停念叨着萨瑞的名字。西亚质问哥哥为什么不告诉自己萨瑞已经死了，要不是劳若不小心说漏了嘴，他到现在都不知道。这些话奥利弗哪敢说呀？因为萨瑞就是马尔科姆利用反土拉引诱西亚杀害的。奥利弗不想让妹妹伤心，嘱咐妹妹好好休息后，奥利弗只身前往了关押斯莱德的监狱。进来后，奥利弗大脑一片空白，因为斯莱德已经跑了。奥利弗第一反应是西亚有危险，连忙跑回去喊上妹妹离开，肯定是马尔科姆干的。这货为了让奥利弗重拾杀手本能，不顾危险放出了丧钟。这一趟他根本没有带弓箭，只得前往坟地取走之前藏的枪，这把枪留给妹妹保命。转眼奥利弗发现小洞墓前的脚印，斯莱德已经来过此地了。说时迟那时快，斯莱德已经杀到，占据了偷袭的先手，兄妹俩被当场敲晕。再一醒来，两人已经身处监狱，斯莱德就静静地靠在门前。如果直接让奥利弗去死，那太便宜他了。斯莱德要像奥利弗抛弃自己那般抛弃奥利弗，留他孤身在炼狱。至于西亚，没把他葬在小东身边已经是仁慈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忘了你不知道小东的事儿，谁让你的哥哥就是喜欢隐藏秘密的。如果当初兄弟二人没有隐瞒，事情不至于发展到现在这个地步。这座监狱是天友会强力打造的，成年男人不可能逃出去。妹妹却突然对哥哥秘密提起了兴趣。要知道他们从小一起长大。奥利弗当时的反应证明了斯莱德说的是真话，他总是过度保护妹妹，就像是照顾一个小孩子。说到这儿，奥利弗想起了这座监狱的初衷，完全是为了关押斯莱德这种罪犯。可娇小的西亚又是另外一回事了。女孩的手臂完全有机会触摸到外面的开关，前提是掰断。只见奥利弗猛一发力，西亚的关节顿时脱臼，没了骨头的束缚，西亚轻轻松松触摸到了开关，兄妹两人成功逃脱。如果不出意外，斯莱德肯定会偷走他们的飞机离开炼狱。炼狱之上危机四伏，陷阱更是无处不在。好在奥利弗熟悉地形，替莽撞的妹妹扛下了一击。这下好了，得休息一下再去追击，否则受伤的奥利弗不足以对抗斯莱德。妹妹更是乘胜追击，质问哥哥为什么提起萨若时总会避而不谈。眼下这形势是瞒不住了，奥利弗把真相告诉了西亚，萨若死在自己手下。西亚当时只感觉大脑嗡了一下，根本接受不了现实。原来哥哥一直都是对的，马尔科姆这个人城府太深了。女孩情绪崩溃，奥利弗体力不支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斯莱德再度杀了个回马枪。西亚冷静下来后立刻反击，奥利弗也在斯莱德失控的瞬间扑了过去。由于年前奥利弗给斯莱德注射了米拉库鲁的解药，以至于他现在的身体与凡人无异，但他依旧是最强武士之一，对抗两人绰绰有余。更何况奥利弗还受了伤，只不过他轻视了西亚的战斗力。别忘了，女孩手里还有把枪，如果西亚扣动了扳机，那斯莱德依旧赢了，因为他把奥利弗最在乎的人拉下了水。想到死去的妈妈，西亚更加愤怒，可一旦这样就如了马尔科姆的愿。马尔科姆起初的目的就是让奥利弗兄妹成为杀手，念至死，西亚放弃了复仇，斯莱德被重新关进了监狱。男人看出西亚的变化，此刻的西亚已经半身投入了黑暗。归家后，西亚一直就没精神。奥利弗希望他别把真相告诉劳若，劳若把你当成亲妹妹照顾，要知道真相的话，很可能会伤害双方感情。可笑的是，尽管是这样，他们还是要跟马尔科姆合作。只不过这次，西亚不再承认马尔科姆是自己的父亲，这种病态的父爱他不需要。从此，他只有一个亲人，奥利弗。另外一边，昆汀被迫接受了女儿牺牲的事实，他只想一醉方休，而且对劳若有些失望。自己最信任的只剩劳若，可劳若却辜负了这个信任。南达尔巴特拉萨路之池，雷小谷早已得知奥利弗还活着，但他并没有生气。而尼萨建议斩草除根，奥利弗这边已经开始了准备。兄妹俩由马尔科姆亲自训练，奥利弗擅长用功，但是刀剑就成了短板。现在的马尔科姆基本上是人人看他不顺眼。这一周多来，奥利弗没有停歇，日复一日的训练。迪哥生怕他把身子拖垮了，西亚则是跟着罗伊诉起了苦水。结果好像全天下都知道真相，唯独自己被蒙在鼓里。罗伊用自己米拉库鲁失控的事告诫西亚，起初都难以接受，但罗伊相信一切会好起来的。西亚想了想，还是找到了劳若，
人家有权知道真相，要杀要剐也得受着。劳劳也是个通情的人，马尔科姆下的药就和西亚无关了，这一切都要怪罪于马尔科姆，他还鼓励西亚走正确的路，完全当成自己的亲妹妹照顾。当然，关于决断的事儿还得跟奥利弗商量，找出真凶是劳劳这些日子来最大的愿望。可现在奥利弗还是装不知道，大敌当头，没时间内讧，必须留马尔科姆一条命，共同对抗刺客联盟。话虽无情，但事实就是这样。此刻的奥利弗让他感到陌生。谈话结束后，奥利弗回到了家。一开始明明说好别告诉劳劳，现在搞得处境更加麻烦。西亚却信誓旦旦告诉奥利弗，今后你我兄妹二人不会再有危险，因为我已经把马尔科姆出卖给了联盟。同一时间，劳劳截住了马尔科姆，愤怒致使他失去了思考。对马尔科姆而言，他还是太嫩，还是省点力气，别给自己出洋相了。就在此刻，一群忍者出现，尼萨带着刺客联盟来到了战场。好家伙，你倒是遵守誓言，没有亲手杀死萨拉，你他喵的借刀杀人呢？文字游戏玩的顶呱呱呀！马尔科姆被带走后，奥利弗勃然大怒，他知道劳劳容易意气用事，但现在更令奥利弗担心的是，如果马尔科姆把西亚行凶的录像给了忍者大师，那一切矛头都会指向妹妹。转念想，马尔科姆再阴险也不会牺牲女儿，只剩最后一条路，救回马尔科姆。奥利弗这么做只有一个目的，不想让妹妹失去最后一个父亲。有朝一日西亚冷静下来后一定会后悔。尼萨这头已经把马尔科姆押送到了机场，准备回去给忍者大师处决。就在此时，奥利弗赶到，为确保万无一失，尼萨决定亲自拦截奥利弗，即便打不过也能拖延足够的时间。就在两人战斗的同时，飞机起飞了，没有祝福，没有告别，奥利弗只能把尼萨关押在地堡中。忍者大师是一个无情的人，想用尼萨去交换马尔科姆肯定行不通。即使遇难的是他女儿，但筹码这种东西有生于无，必须从尼萨嘴里问出南达尔巴特的位置。此言一出，迪哥一阵担忧，你这是要去刺客联盟老巢送死吗？而尼萨毫不犹豫说出了南达尔巴特的位置，因为奥利弗去了必死无疑。对于这个答案，小队全员赞同。上次去比武审判差点都没回来，这次去了就是送人头啊！一直没说话的迪哥支开了所有人，兄弟的想法他最了解，除了西亚这个理由，奥利弗的心里一定还有其他的原因。1个月没露过面的雷已经是胡子拉碴，他为了研发原子战甲成了熬鹰，更是触发了万花筒血丝眼。战役只差最后一步就能完成，雷不想在这个节骨眼去睡觉，乃纯属浪费时间。菲利西蒂为了让他休息，答应会帮忙完善战甲，雷这才准备去好好睡一觉。再加上奥利弗最近3番2次让他失望，菲利西蒂在脆弱的时候投入了猛男的怀抱。这不睡不知道，一觉醒来，雷的脑子里突然闪过一个灵感，男人拔掉无情记下了公式，再加上菲利西蒂早前的优化，原子战甲正在诞生。在帕莫科技顶楼，雷启动战甲一飞冲天，而洛伊载着西亚来到了一处民宅。这间屋子的主人是1年前受害警方的家属。罗伊为了赎罪，每个月都会送来日用品和钱，每逢过节会给小孩子买玩具。米拉库鲁犯下的罪，他要用一生去偿还。这件事儿让西亚也有所感悟。很快他找到了尼萨，将萨若的死因说了出来。他不怕引火上身，只求心中没有愧疚。说完打开了牢笼，但尼萨并未动手。一夜过后，迪哥朝莱拉借了一架飞机，既然奥利弗执意要去，那自己必须跟着。兄弟讲究的就是2个字：共患难，同生死。此时的马尔科姆已经被押送到了忍者大师面前，昔日再嚣张也不敢在这个男人面前装，甚至恳求雷小谷别杀自己。联盟有自己的规则，背叛者的下场只有死路一条。此时奥利弗跟迪哥已经来到了南达尔巴特，几百年来从未有人武力攻破过联盟老巢，奥利弗自然打算偷袭。2人很快被哨兵发现，只能在对方报信前提前出现，一弓一枪很快突出重围，抵达了老巢内部，顺着之前的纳米 GPS 找到了火架之上的马尔科姆。此时他已经没有了往日的英气，只见马尔科姆颤颤巍巍地说出了一个字儿：陷阱。随后奥利弗被雷小谷锁进牢笼，再醒来已经被关进了小黑屋。这种手铐可不是掰大拇指就能逃脱的。奥利弗后悔拉着迪哥过来，迪哥家里还有小女儿和妻子等着，自己就是个老光棍，没什么后顾之忧啊。这一刻奥利弗终于道出了另外一个原因，自从他败给忍者大师后，每晚都会梦到自己在无止境的下坠。那种强烈的心理暗示告诉他，绿箭侠不再令人闻风丧胆，绿箭侠也是一个败将，这一趟凶多吉少。迪哥希望有朝一日奥利弗能担任自己的伴郎，见证他和莱拉的复婚仪式。此时大门吱嘎开启，马西奥走了进来，是时候了，奥利弗。随后奥利弗被压在雷小谷面前，本以为等来的会是一刀斩首，而雷小谷却淡淡的说道：万物皆有终结之时，孩子，你表现出的力量和勇气我很欣赏，既然你能从我手中活下来，那你就有资格成为下一任雷小谷。我是瓜皮儿。
下期见。